桃园静思堂新春拜金，李明伦带着妻子参与虔诚诵念经文，也许下新春愿望。我跟我太太是平生第一次哈参与这样子的一个诵经参拜，我觉得心胸很开阔啊，那我觉得很不错。祈求这一个哈，这个危机哈可以啊在地球上消失哈，可以让大家有一个平安的一年。你看这病毒那么多，好，刚好又在过年期间，所以希望大家都很平安。农历新年，慈济各地的静思堂都有拜金走春活动，往年都会涌入很多民众，今年因为新型冠状病毒发威，人潮少了许多，但志工迎春热情不减。我跟菩萨说，让我身体健康，我常常都可以做环保。热腾腾的福惠面摊位让民众吃面暖身，另外在游戏区也藏有很多待人接物的各种智慧。预留一个空间给福进来跟慧进来，所以人跟人之间还是要预留一点空间啊。志工接待民众之余，也做好防疫，共同祝福新型冠状病毒疫情快点结束。台新闻真善美志工李美如、吕宗泽桃园报道。